中共重庆市委高层呢，近日被传将会进行新一轮的人事调动。在十八大跻身中央委员的中共兵器工业集团公司的总经理张国清将会调任重庆市委副书记、常务副市长，之后将再接任重庆市长黄奇帆的位置。分析认为，这个黄奇帆呢，跟着薄熙来做了很多坏事，这位官场的不倒翁的仕途看来已经走到了终点。 继去年爆发薄熙来王立军事件后，重庆政坛的高层人事调动一直是个敏感的课题。近日有报道说，重庆常务副市长马正奇将调到北京担任工商总局副局长，49岁的张国清将接替常务副市长和市委副书记。毕业于清华大学数量经济专业的张国清，曾驻德黑兰中东地区任总代表助理、处长，后升任为北方工业的副总裁。 现任中国兵器工业集团公司总经理，党组副书记，并在十八大跻身中央委员。有分析认为，张国清的经济背景有助于他在重庆暖身一段时间后平稳接过黄奇帆重庆市长的职位。去年十一月，黄奇帆在中共十八大上软着陆，当选为中央委员。不过，对于他目前的仕途走向，仍是众说纷纭。北京时政观察人士划破表示，黄奇帆下台是早晚的事情。 他跟着薄熙来干了很多坏事，这是肯定的。在党委薄熙来的赶紧当中呢，他又立了大功，这也是肯定的。所以不管怎么样呢，由于岁数问题呢，他肯定是平安下庄。当然呢，他的仕途呢，我看呢，也就是在重庆市长这个位置上呢，也是他一个终点。 美国的中国社会民主党中央委员会主持人刘英权则分析，重庆新市委书记孙政才上台后，肯定要启用新人。 黄奇帆由于导播有功，从市长位置退下后，很可能被安排一个可有可无的虚职退休。薄熙来的时候呢，搞那个重庆模式，黄奇帆呢一直配合薄熙来，但是为什么黄奇帆在十八大还是继续担任这个职务呢？我想与吴邦国的力保和这个习近平刚上来以后啊，想稳定啊，稳定重庆都有关系。黄奇帆2001年开始任职重庆副市长。 2009年被主政重庆的薄熙来扶正升任市长，在这11年多的时间里，他先后经历贺国强、黄振东、汪洋、薄熙来、张德江、孙政才等6位市委书记，被民间戏称“中共政坛上的不倒翁”。黄奇帆曾经自称与薄熙来如鱼得水，重庆当地形容薄熙来文有徐明，武有王立军，经济有黄奇帆。 去年，薄熙来被免职后，黄奇帆不仅表示坚决与党中央保持高度一致，网络更传出他为了自保，爆出薄熙来的一些犯罪证据。今年中共两会期间，黄奇帆明显话语变多，在接受路媒专访时，面对外界有关重庆大兴土木投资已超过财政负荷的指责，他说仅卖地就获得几千亿元资金。 4月16号，港媒报道说，黄奇帆目前率团到了香港为重庆招商引资。时事评论员方北记指出，薄熙来在重庆犯下的累累罪恶，黄奇帆肯定都有很深的介入。他声称卖地获得几千亿元资金，其实就是骗数百万农民进城，掠夺他们的土地。 黄奇帆为什么在薄熙来倒台之后还能够屹立不倒？就是因为他在关键的时候倒向了更大的恶魔，倒向了他的党组织去出卖了薄熙来。像他这样有惊无险的跟了一个混世魔王混了几年，还能够平安的脱身的，是不容易。汪北记指出，在中共独裁体制下，中共官员都是替中共干坏事、弄脏水的奴才，他们不仅在利益关头牺牲别人，自己也是中共专制政治绞肉机的牺牲品。